前段时间我们进行了风笛 Blink 900 B 系列的测试，那个时候我们认为这款麦克风的性能已经足够出色了，但是发射端相对来说还是比较累赘，如果挂在领口的话会拉扯衣物。那这一次风笛推出了新的 Blink 900 S1 S2 就补充了这一部分的缺点，让发射端更加的轻量化。除此之外它还有哪些变化呢？这一次我们选择了 Blink 900 S2 来进行测试，体验一下它与 Blink 900 B2 的区别。风笛的外包装已经逐渐有了自己的风格，在配色上也有明显的标签属性，青蓝到淡黄的渐变色，让人只要一看到这个色彩就会和风笛联想起来。这次我们收到的是不带充电盒的版本，所以收纳包较为小巧，与上一代 Blink 900 B2 相比，整体外观体积缩小，除了收纳包和麦克风主体外，还配备了 3.5 毫米 TRS 音频线、防风毛衣和 USB 充电线，基本上可以实现到手使用。 Blink 900 S 系列与 B 系列最大的区别就在于发射端，二者的接收端都是 Blink 900 RX， 但是发射端不同，前者为 Blink 900 TXS， 后者为 Blink 900 TX。最直观的感受就是保持相同性能的前提下，体积明显减小，重量也明显减轻。 Blink 900 TXS 只有不到20克，而 Blink 900 TX 为 33.6 克，减重超过三分之一。发射端的顶部有一个石英单元，两侧则是防风毛衣的固定槽，可以将防风毛衣固定，凹槽内部够深，在使用中不会轻易脱落。取消了正面屏幕，取而代之的是两个灯光进行示意，左侧为电量图标，右侧为连接图标，闪烁表示未连接，常亮表示已连接。发射端的一侧是充电接口，另一侧则是开关机按键，整体结构较为简单，背面预留了充电触点，可以配合选购的充电盒进行充电。接收端的顶部是 3.5 毫米音频输出接口和 3.5 毫米耳机监听接口，正面带有一块显示屏，可以展示电瓶波形、发射端电量、接收端电量、输出电瓶、声道等信息。机身一侧为充电接口，支持5伏一安的充电功率，另一侧则是三个圆形按键，分别是开关机、Set、加、减键。 Blink 900 S 系列与 B 系列在性能上并没有太大的变化，即使是体积压缩了的前提下，续航能力还是一样出色。我们将从音质、距离、稳定性和续航四个方面来对这款麦克风进行测试。这款麦克风的频响范围与人耳相同，在 20Hz 到 20kHz， 性噪比大于80。从理论的参数上来说，可以获得一个比较干净的声音。不过遗憾的是，它没有 3.5 毫米的音频输入接口，所以这款麦克风更多的是运用于人声的录制。我们录制了一段人声，可以戴上耳机感受一下。风笛麦克风测试12345678910，风笛麦克风测试12345678910，风笛麦克风测试12345678910。通过这一段简短的人声测试，可以听到这款麦克风的底噪比较低，同时还有较强的抑噪能力。结合波形可以看出，人声部分还是比较清晰的，在没发出声音时也不会去放大周围的噪音，对于声音会有比较真实的还原。这款麦克风采用的是 2.4GHz 的无线传输方式，在距离传输方面，无遮挡的条件，理论传输距离是200米，但是在实际拍摄时，现场环境比较复杂多样，很难能够找到无遮挡无干扰的场景，所以我们选择在大型的商业体室内进行测试，尽可能的模拟使用环境。通过距离测试可以看到，在前30米的距离内信号都很稳定，麦克风所拾取的粉噪没有出现断频或波动，在40米左右的距离出现断断续续的干扰，50米的距离后就彻底失去信号，30米以内的范围已经可以满足我们大部分的使用场景。无线麦克风除了传输距离和音质是关键指标之外，稳定性也是不可或缺的，在长时间的使用中，设备会因为发热等问题出现干扰，甚至通信中断，影响实际的拍摄效果，所以稳定性也是我们认为需要进行测试的一个项目。我们将 Blink 900 S2 连接至电脑，使用录音软件进行长时间的录制，
观察波形是否会出现断层，从而判断麦克风的稳定性。我们进行了持续一小时的粉噪音频录制，可以看到波形连绵不断，并未出现断层或波动，可以看出这款麦克风的稳定性还是较为出色，可以放心长时间使用。在一拖二的使用状态下，风笛的 Blink 900得到了4个小时以上的续航时长，若是单通道一拖一的使用方式，续航时长可以更长。因为没有办法外接 3.5 毫米的领夹麦克风，所以风笛 Blink 900更适用于短视频拍摄或者是直播活动。此次我们在短视频的拍摄现场来体验了它的实际表现。在佩戴麦克风时就能感受发射端瘦身带来的变化，即使是在圆领 T 恤上也不会将衣物压皱或者下拉，走动过程中不会晃动。接收端背夹可以直接插入热靴接口进行固定，通过机身右侧按键可以进行所有的操作，符合我们正常拍摄时右手操作的逻辑。但由于屏幕无法倒转，发射端顶部看正面屏幕是反向的，如果可以自定义屏幕朝向，可以明显的提升便利性。除了短视频拍摄之外， Blink 900也可以应用于直播的场景。以手机直播为例，当主播进行旅游等户外直播时，轻便的麦克风系统可以大幅降低外出携带的设备负担，通过 Lightning 转 3.5 毫米转接线连接后，麦克风就可以进行使用了。另外在日常直播使用中，最关键的就是延迟，从直播切片也可以看出这款麦克风的延迟非常低，基本上是声画同步的效果。如果你需要一个放在口袋里随取随用的无线麦克风，那么风笛的 Blink 900系列可以满足你的想法。齐全的产品线让使用场景更加丰富，如果需要外接领夹麦克风则可以选择 B 系列，如果需要轻巧便携，性能又要有一定的要求，那么 S 系列也是不错的选择。